提到中国海军，大家一定会首先想到辽宁舰、国产航母等这样的庞然大物，接着会想到055型导弹驱逐舰这样的火力猛将，最后也会想到094和潜艇型的海底霸主。不过似乎大家都忘记了，战时仅仅有这些火力威猛的船只是不够的，还必须要有各类型的辅助舰只。今天要说的中国海军拥有的这艘怪船，就是中国海军必不可少的辅助船只。据媒体报道，中国海军最新下水了一艘新型的双体测量船，该船已经是中国海军建造的第二艘了，其在战争中起到的作用相当于美国海军的无暇号军辅船，对我国海军立体反潜作战能力有着巨大的提升。要知道，无暇号可是一个肆意妄为擅自闯入别国领海的海洋测量船，中国具有同等能力的船只，美国就必须要忌惮一下了。根据媒体公布的照片，我们能够看到中国海军的双体测量船桅杆上和上层建筑的脚手架还没有拆除，说明了这艘船是刚刚下水开始西装的。据了解，这次曝光的这艘双体测量船叫做927型搜攻潜舰，这已经是下水的第二艘了。第一艘在去年下水的时候就引起了轰动，现在第一艘已经进入了试航的阶段，马上就会去海军服役。到那时，我国就真正具备了能够对抗美国无暇号测量船的船只了。有专家表示，这艘双体测量船的满载排水量为5000吨，这个吨位在测量船中是无敌的。要知道，我国之前的测量船的吨位一般都是在1500到2000吨左右，而之所以称其为怪船，是因为927型搜攻潜舰根本不具备任何大型火力攻击，没有装备炮弹、导弹，但是却对美国和潜艇有着巨大的威胁。927型搜攻潜舰入役以后，将会对美国最安静的核潜艇进行低频的声呐探索，探测距离远远大于我国目前护卫舰所携带的战术级拖曳阵列声呐。这也就意味着，以后美国核潜艇在我国领海周围的一举一动都将会被监测到。美国核潜艇这次是被吓到了，看他以后还敢不敢来我国领海嚣张。这次927型双体测量船的下水，完全弥补了我国目前反潜短板。虽然其并没有武器装备，不具备火力攻击，但是其下水的意义非常重大，对我国海军反潜实力有着大幅的提高，也增强了我国海军保护领海主权的信心，更是我国海军走向远洋的有力支撑。最近，我国第一艘国产航母进行了第三次海试，可以说是离服役也越来越近了。当然，在国产航母之后，我国的自研的055型万吨大型驱逐舰也将服役，可真是双喜临门啊。尽管现在官方还未公布055型驱逐舰的数据性能，而且美军也一直呼吁我国提高军事透明度，并表示希望能够参观我这艘军舰，并且有媒体将美军的 DDG-1000 与我国的055型大驱进行了对比，结果却令美军十分失望，因为在火力方面， DDG-1000 竟然输于055，可以说055具有压倒性的优势。我国第一艘055大驱将服役，美军急切要参观，对比结果令人失望。作为目前我军装备中最大的驱逐舰，较之前的052C-D 等军舰来说，055不论在体型还是在吨位上远远把它满甩在后面，由此可以断定此舰能够搭载更强大的动力系统。也就是说，这艘战舰的速度不仅提高了许多，其电力系统也是非常强大的，且能够装备的电子设备也就越多，从性能上来说是非常强大的，并且其庞大的身躯也有足够的空间来分配舰载武器和装备。我国第一艘055大驱将服役，美军急切要参观，对比结果令人失望。要说亮点，055大驱的双波段相控阵雷达绝对是上榜的，这种配置是世界上第一艘拥有该技术的船只，其探测距离和精度是非常的高。基于该雷达，能够为舰上的装备提供各种制导等功能，因此055可以使用各种类型的弹药，能够灵活执行各种任务。
在其火力方面，装备的是目前我国最先进的 HPJ-45 型130毫米舰炮。由于055比之 052D 的综合性能要非常的突出，因此能在055上看到这类型的武器并不稀奇。我国第一艘055大驱将服役，美军急切要参观，对比结果令人失望。总的来说，较美军目前为止最新的舰船 DDG-1000 舰、055舰在战斗力上能够完爆 DDG-1000 舰可想而知。不过 DDG-1000 舰本身就是精简版，两者相比，055确实要突出不少。据一些媒体报道，目前美军已经感到压力，因此美军开始在呼吁重启 CGX 导弹巡洋舰的计划，能够较055比上一比。资料图，2018年4月12日，中国航母打击作战巡等在南海接受检阅。图源，新华社。早上好，很高兴见到你。11月2日日本广播公司 NHK 播出的一期节目里，展示了中国飞弹驱逐舰兰州舰在南海海域与日本舰艇加贺号打招呼的画面。画面显示中日军舰互动过程十分友好，引起国内热议。环球时报记者通过采访告诉读者中日舰艇海上唠嗑的真相。根据 NHK 的报道，推测故事发生在10月下旬，应该不是一天内发生的事件。报道明确显示地点在南海海域，该场景的主角分别是中国飞弹驱逐舰兰州舰和日本上海自卫队直升机航母的加贺号。可以推测 NHK 随舰记者位于加贺号，因此没有日方其他舰艇的操作情节，但画面还出现了中国的飞弹护卫舰衡水舰以及一闪而过衡阳舰。之所以说衡阳舰一闪而过，是因为没有衡阳舰和加贺号沟通细节，和加贺号在海上先后唠嗑的是兰州舰和衡水舰。唠嗑场景如下。日本军舰一进入南海海域，就被中国海军军舰进行跟踪监视。随后某日兰州舰170和加贺号 DDH-184 使用无线电进行了英语通话。报道显示，加贺号先是通报收到呼叫，现在应答，然后通过无线电回应中国海军170舰。中国海军170舰，这里是日本军舰184。结束，兰州舰回复日本海上自卫队184舰，这里是中国海军170舰。早上好，很高兴见到你。另一场景是衡水舰572和加贺号英语通话，前提是加贺号准备改变航向，为此联络中国海军提醒注意加贺号。中国海军572舰，这里是日本军舰184。结束，衡水舰回复日本海上自卫队184舰，这里是中国海军572舰。结束，加贺号继续通报中国海军572舰，本舰航向270度，速度12节。结束，衡水舰回复日本海上自卫队184舰，这里是中国海军572舰，收到。结束。随后衡水舰转向。根据环球时报记者采访获悉，这段被 NHK 播出的画面在海上是常态。这种常态指两个方面。首先，早在2012年国防部新闻发言人就宣布中国军队在南海管辖海域已经建立了常态化的战备巡逻制度，中外舰艇在南海海域不期而遇是常态。其次，中外舰艇在海上打招呼也是常态，前提是外舰没有进入中国领海或岛礁临近海域。海军研究院研究员张军社4日对环球时报记者表示，中国海军舰艇在南海巡逻并对海上情况实施监控符合国际法。中国海军在南海担负助捍卫国家主权和安全、维护地区和平稳定的使命任务，海上的有关情况都在掌控之中。中国海军在南海巡逻的舰机对于威胁中国主权和安全的行为将及时进行制止，对个别国家的军舰放驻宽阔的国际航道不走，专门绕道进入中方驻守岛礁近岸水域炫耀武力进行挑衅的行为将及时予以警告驱离。这也就是9月30日当美国海军迪凯特号飞弹驱逐舰
擅自进入中国南海有关岛礁临近海域时，兰州舰对此进行警告驱离的原因，张军社表示，这次相互打招呼也证明中国军队尊重并维护各国依据国际法在南海享有的航行和飞越自由，只要在正常国际航道航行，中国军队都持友好开放态度。最后，张军社指出，这次中国军舰与日本军舰打招呼，不仅表明中国军队是一支高素质的文明之师，也说明中国军队坚决遵守国际规则，是国际秩序的维护者。在2014年青岛举行的第14届西太平洋海军论坛年会上，通过海上意外相遇规则，以下简称 QS， 明确规定军舰相遇时应相互打招呼。 QS 具体列出了军舰相遇时的通信与航行的操作规范，双方可以依此规定向他国军舰传递行动意图，包括航速和接下来的航行方向等内容，避免发生误解误判。中国和日本都是西太平洋论坛成员国，都同意遵守 QS 规则。张军社认为，在日本军舰没有进入中国领海或岛礁临近海域的前提下，兰州舰的打招呼非常形象地对外展示出中国海军维护南海地区和平稳